大家好啊，今天呢，俄罗斯太平洋舰队呢，在日本海方向啊，以及鄂霍次克海方向呢，进行了战备巡查。啊，俄罗斯方面呢，出动了米格31BM 战机，是米格31啊。那么在日本海啊北部地区啊，靠近日本方向呢，太平洋舰队模拟拦截敌机入侵。俄国防部长绍伊古呢，在会见俄罗斯联邦国防部主要领导时发言，最突击检查的一部分全员太平洋舰队收到警报，进入最高级别战备状态，部分空天军军事单位、保障单位参与俄太平洋舰队突击检查。突击检查太平洋舰队的目的是增强俄罗斯武装部队击退潜在敌人从海上进攻的能力。俄太平洋舰队在突击检查过程中将迅速进行敌对行动准备和作战部署。俄太平洋舰队在突击检查过程中将击退模拟敌机、大规模导弹空袭以及各种射击行动。那么这一次呢，太平洋舰队的突击检查是由苏洛维金他来负责。绍伊古指示苏洛维金让远程航空指挥和航空的飞机参与太平洋舰队的演习。苏洛维金大家知道，俄乌战争，苏洛维金呢是对基辅大规模空袭啊策划人。那么这一次，苏洛维金在日本海鄂霍次克海方向对日本、韩国空军基地也在进行大规模空袭的演练。那这是今天呢这个远东地区俄太平洋舰队进行大规模军事演习的最新消息。那么今天呢，俄空天军呢，除了对俄远东地区啊进行了大规模的战备巡查演练啊，对扎波热方向啊，乌克兰在扎波热南部奥列霍沃的这个军事基地以及军事仓库进行了定点打击。那这是现场打击的这个照片啊，另外打击的位置坐标在这个方向。坐标，大家有兴趣可以输入这个数字自己去搜索一下这个具体的坐标。打击的呢是扎波热奥列霍方向一个石材切割商店。这个石材切割商店呢，它有一个非常广阔的这个仓库面积非常大，而且呢与铁路相邻。那乌军呢使用这个仓库作为乌军战备物资的转运站。那过去两天呢，当地的一个面包店另外一个机械制造厂的仓库也被俄军摧毁我前面节目给大家介绍过。那么这次打击奥列霍方向呢，实际上延续了过去几天对乌军军事集结区的这个打击。那除了在奥列霍方向以外呢，俄军还打击了在俄罗斯乌克兰边境切尔尼戈夫地区的一个军事设施。这是打击切尔尼戈夫方向的这个军事设施的画面俄军呢使用的是滑翔精确制导炸弹，滑翔精确制导炸弹。那么俄军现在呢对乌军的这种精确打击，实际上呢是对春季攻势之前乌军在这个军事集结地点大规模集结的一种侦察手段。那乌军现在在整个俄乌战场的前线呢，部署了大量的这种充气木质以及这个无线电源来干扰俄军的侦察。乌军呢还从奥德萨向扎波热方向部署了第83信息和心理行动中心的专家。那这是乌军南部战区的电子战部队。除此以外呢，乌军呢现在在扎波热方向还使用热风枪、发电机以及红外光谱噪音制造物理假象来迷惑俄军，在这个方向乌军正在制造各种物理假象。那这个第83电子战中心呢，它实际上是非常精通于
制造各种战前假象来迷惑俄军。所以俄军呢，现在呢，也对这个扎波洛方向啊，各种的这个军事基地，包括仓库，也在进行各种的侦查。那这个电子战部队呢，对抗手段主要呢，就是啊，通过无人机，俄军通过无人机对现场进行勘察。那么俄军现在呢，主要的手段呢，是出动无人机啊，对乌军的阵地呢进行仔细的观察啊，另外辨别这些物理假象。俄军呢现在也在出动无人机侦察卫星啊，包括地面的侦察啊。那对乌军呢现在部署的情况呢，也在进行各种各样的这个甄别。你包括这次啊，俄军使用的这个无人机，大家可以看它是察打一体的啊，它呢对阿夫迪卡方向的这乌军目标呢进行了侦察，随后呢进行了打击。它呢有高分辨摄像头，而且有远距离敌方侦察和打击能力。这是俄罗斯的叫 PACER 打击型无人机。昨天的战斗中呢，摧毁了乌军两个目标。那这一次呢，是俄军的这款无人机首次在顿巴斯特别军事行动中使用，这也是首次使用，也说明俄军现在正在扩大对乌军的目标的侦察手段。那刚才讲了，乌军呢现在是真真假假、虚虚实实啊，都在这个前线呢用各种物理手段迷惑俄军。因为有些时候呢，这个军事集结包括侦察发现电子信号特别强，物理现象特别复杂的地区，它不一定是什么，是战争中真正发动总攻的区域，很有可能是对方制造的假象，真正的主攻方向可能没有任何无线电信号，这就是无线电静默。所以现在呢，整个扎波洛方向俄军的这种打击，对军事基地的打击，实际上也是对乌军他的这个军事集结区的一种测试。除此以外呢，乌军呢准备春季攻势呢，今天在第聂伯方向在第聂伯，在新莫斯科斯克，乌克兰方面呢还进行了米格29战机在高速路上的起降，是在新莫斯科这个北部的高速路，那也就是测试啊，它的这个基地被俄军打掉以后呢，利用高速公路啊进行起降。这高速公路呢是在第聂伯比罗斯克到哈尔科夫的 E105 公路临时建造的一段距离16公里长的这个休整跑道。那跑道呢休整的情况呢是沿途拆除了隔离围栏，还有铺设的这个坚固的路基，所以对这一段的路基进行了平整，另外拆掉了两边的这个障碍物。那在这个飞机跑道附近呢还建设有这个机库，看到了吧，机库呢使用的这个 PAG-18 钢筋混凝土板，都是军用的型号。所以乌军现在在整个的哈尔科夫以及第聂伯这个沿线建立这种公路机动型的战备跑道。除此以外呢，今天呢乌克兰总理施米加尔他呢在华盛顿首次在华盛顿的简报会上证实，乌克兰武装部队在不久的将来将发动反攻。今天呢加拿大方面也宣布，向乌克兰提供的八辆豹二坦克已经抵达波兰。那么乌克兰方面也公开了这个豹一坦克，在乌克兰测试的画面，豹一坦克呢乌克兰未来呢将获得100多辆。那豹一坦克呢未来也会成为俄乌战场乌军的一个主战装备。
除此以外呢，英国方面呢也宣布，未来几周将向乌克兰提供第三架海王直升机。目前乌克兰的直升机的飞行员在英格兰南部军事基地进行了数月的飞机保养维修的相关的训练。另外呢，基辅方面呢，基辅的乌克兰情报总局局长基里尔·布达诺夫在接受美国广播公司采访时承认，如果基辅没有胜利，迟早会让西方开始质疑是否值得支持乌克兰。基辅必须在西方向西方证明反攻的成功，否则我们就会受到质疑。那么泽连斯基办公室负责人波德利亚克他表示，美国机密文件泄露不会以任何形式影响乌克兰的作战计划，在互联网上找到的所有文件没有任何实际操作意义。那么这是今天呢乌克兰方向啊，乌军呢进行这个春季攻势前啊，俄罗斯和乌克兰的最新的消息。现在呢在马里布尔方向啊，乌克兰的游击队啊活动也是非常频繁的。今天在马里布尔方向呢，俄罗斯啊还逮捕了刺杀马里布尔警察局局长啊这个嫌疑人，其中是28岁的乌克兰公民。他承认啊，那乌克兰国家情报部门的负责人与他进行了联系，承诺向他提供奇万格里夫纳，让他监视顿涅茨克安全部队相关的运输信息。那他被捕以后呢，在其住所发现了爆炸装置。另外呢，一名1950年出生的应征入伍的乌克兰公民也被拘留。啊，那这个人呢是这个男子的父亲，他目前在乌军作战。啊，在家中呢还发现了一支卡拉什尼科夫突击步枪，五个装有 5.45 口径子弹的弹夹、手榴弹、简易爆炸装置以及其他违禁品。所以马里布尔、比尔江斯克未来是啊乌军攻击的重点。那么现在实际上马里布尔方向比尔江斯克俄军呢也在重点对当地的游击队进行清剿。啊，这实际上和我之前的判断也是一致的啊，乌军的反攻方向就是这个大平原。如果像梅利托布尔啊，像克里米亚方向进攻的话，会影响作战速度，特别是这个河滩啊，各种这个桥梁一旦被俄军炸毁的话，会影响速度。那么像马里布尔、比尔江斯克进攻，这个速度会非常快，同样能达到切断这个高速路的目的。所以大家要知道，现在实际上呢，春季攻势啊，乌军和俄军实际上已经做好了准备。乌军呢进行了大规模的这种电子战啊，包括一些假情报释放啊，模拟战前的一些啊军事活动，模拟这个各种军事行为。但实际上，俄军也在进行大规模的搜集侦查，也在甄别啊。所以这个春季攻势很快会到啊，我呢也会持续关注。这是今天呢扎波热方向啊以及远东地区最新的消息。今天的日本的这个首相岸田文雄啊应该是受到了惊吓啊，俄军呢也在北部啊日本北部进行军演，岸田文雄也被日本右翼追杀啊，所以这个东北亚地区局势也在出现动荡，我呢也会持续关注后续呢有更多消息啊，我也会第一时间给大家分享。